老弟，我这儿看，一竿抛出望忧愁，两目下问无人生。调无止境，愿新的一年里我可以变得越来越漂亮，越来越可爱，可以钓很多很多的鱼。别冲动！我说念呢，就站着姐。我等着。别冲动我姐！哎呀，完了，这废了。咋的？我等着。哎呀，这一年，也许你有太多的遗憾、不甘和后悔，但幸好，识迷途其未远，觉今是而昨非。好好生活，一路生花。祝你，祝我们2025开心、健康、有钱、平安，新年快乐！